匆匆跳跳来到六队的哟，热情的南台湾，除了有最热情的演出，除了有最热的舞台表演以外，还有最热情的活力声巴鼓，一下就让我们听下 rock。剧组会带来精彩的舞台表演，无论服装、搞服饰、音乐，拢是现场匹配精心设计的。接下来，让我们听下欣赏客家庄的农家风情。当不灵哈，莫打铁胎的。开下呀，个什么人哈，全部要停一停一枪哈，对冇？啊，糖衣一片，安尼当个什么？对冇？要不然人啊，莫气的呀，莫痛啊，脚一痛，右片，左片，右片，左片，脚一痛。当初啊，要成立一个新巴库哈，最主要的目的啊，就是安尼糖衣介绍，提一个平东科技大学的生态。为呀，属于个偏向的地方啊，啊，边个时节啊，无如过年的时节啦，学生的呀，无地方好聊，啊，无地方好聊，当时啊，那个杀气啊，
有差不多七八间的网咖，啊，学生爱入去网咖去上网打网咖吼，所以也个他起个家长啊，也非常的头痛，啊，都讲一个问题啊，欢迎问我们的家长会，啊，家长会啊，你来拜托学校来想办法，欢迎我们来纠正那个不好的风气吼，唔好的风气。啊，又有先生很注意啦，建议讲啊，不然我们若引进一个森巴鼓吼，来培养小朋友个正当的一个休闲活动吼。那当初的时间啦，我们也是一种试验的性质啦吼。啊，也请罗伯的教练跟福高先生恐吓来指导。啊，没想到啊，学生啊更大，都更有兴趣哦。哦，啊，所以也个学生啊也初中，伫边学时间，啊，无如也个假日的时间啦，要初中来学校来练习。啊，你的旧的时间啦，又变来讲啊，无学生诶，去也个沙棋的网咖上网咖，所以安尼变来讲啊，沙棋的网咖都一间一间的关门吼，所以安尼跟沙棋的网咖都无半间的安尼。啊，安尼咧学校诶，也个森巴鼓队吼，成立都也蛮差不多七年咧。也七年来也有参加太太细细比赛，跟各方面单位的有请的表演吼。像我们那个比赛啊，最好成绩啦，曾经参加一个全国的一个梦想杯森巴鼓的表演啦，有拿过第一名，也拿过第三名。啊，明年啊，差不多有各单位的邀约的表演吼，差不多两三十场安尼。我一开始参加森巴鼓就觉得很好玩，第一次当上了指挥就一直苦练，把我不会的节奏打到会为止。这一段时间在鼓队里面也交了很多好朋友，我也可以教他很多他不会打的节奏。九四年最辛苦的事情是四年的不晓得要去躺天眼打嘛，他们躺的多几家在打，啊！以为用这个节奏吼，伊无办法去吞骗人，较强啊！阮定安尼也是一个团队啊吼，你看伊鼓个唐人呢，指挥鼓个，莫讲咱这个打这个，听久了，他听得比较熟悉了，脚面踩得很顺了，啊，安尼伊都差不多做得进，就可以出去表演了这样。哦，也个鼓清纯哦，因为也个边框吼用竖条做诶，吼。比方嘞哦，也跟咱十二村嘞，人家最大还有多二十村，哦，噶安尼，你身材无好的人哦，无办法比方了。不过呢，后来哦，俺们都会同学校反映，啊，高中都会同俺们请一些经费一类哈，啊，个个竖条啊都改成铝制的，啊，改成铝制后，伊都够强，强了以后呢，伊做动作啦、脚步啦、行路啦，哈。甚至举鼓啊，吼，伊都冇问题啊。老师有跟我们讲说，其实鼓跟我们的人一样，像 leader 就是头脑，他代表他把我们带得很好，要指挥，要带动我们。开下就代表心脏，因为假如他停下来的话，节奏全部都会乱掉。速度就代表速度三，就代表我们的身体，因为他律动很好，他要摇很大力。一二就代表我们的手脚，因为它要让我们的节奏越来越稳定。全部的鼓都很重要，不能自己打自己的。看下太阳介绍森巴鼓的风门之后，系咩对森巴鼓有无同样的认识哦？用我哋听下甜甜扑嘅甘肃音乐带来嘅 power。